老铁们，你知道为什么正电原子这个电源有个小包这么提着很方便？因为它就是为了我准备的。又到了1年1度开空调的时候了。重庆今天的实际温度是超40度的啊，因为我这里是阴着的啊，所以39度多。铁粉都知道啊，我这车的空调呢是手动空调，这个呢是冷热风门电机。我这车呢开空调之前得有个仪式，把这个面板给它拔下来，然后呢按住这个卡扣，哎呦，拔掉这个端子啊，然后这个电源就派上用场了。这个电源够小吧？是不是非常适合我现在使用？电源线呢对应边上2颗端子正负极，插上。然后充电宝这个是22.5瓦的，有点小了啊，本来是要那个100多瓦那种的，才能够实现它的最佳性能。但是我现在需要12伏就行了，插上就开机了啊。然后我这里已经把它预设到12伏输出，然后电流设个500毫安，好，可以了。然后呢，2根线用2个杜邦线分别插到这个白线和蓝色线上面，插进去，这样子啊。然后呢，白色是正，那就是中色是正，黑色呢就是负，就是蓝颜色这根线呢是负极啊。我们把它接上去。好了，接好线过后呢，我们按输出，听到下面梆梆的响，这里电流达到70多毫安的时候就 OK 了，然后就按这个停止输出。这个时候呢不能直接插回去啊，插回去它又跳到热风那边去了，然后就要钻到这个洞里面，看这个白色端子吗？就是风门电机，要给它拔掉。哎呀，我这个有个手机一个人操作还不太方便。拔掉了啊，这是风门电机。然后这里呢要打到内循环，这个已经是内循环了啊，就没关系了。好了，现在就这个插回去哈。好，试一下啊，打火。开空调喽！这个开空调了啊！这个电源小巧啊，非常适合去现场。下次我得买个好的充电宝，跟它搭配着使用，嘎嘎好使。好了，凉了啊，嘎嘎凉！我靠，不容易啊，老铁啊！有钱了，高低把这破车给换掉啊！现在已经13000多公里了，也差不多该换了。看一下我的汗水啊，为了调这个空调，嘎嘎真实哇！好了，吹会儿空调吧。